Hello，大家好。去年我买过一台二手白色的 NEC 小主机，到现在我依然很喜欢它的颜值，但我并没有因为它面容姣好就怜惜它。后来我给它安装了一块 i350 双网口千兆网卡，它现在运行着 OpenWRT 系统，在我的家里做拨号上网的路由器。做一台7×24小时不间断的路由器，对它来说是小菜一碟。即使有很多天不重启 ，OpenWRT 系统和这台小主机的硬件都很稳定，所以我对这台 NEC 小主机依然很爱。但我还是很难抵御这个花花世界的诱惑。最近我就很肤浅冲动的买来了另外一台白色的迷你小主机，一台 NUC 尺寸的迷你电脑，具体型号是华硕 PN511，属于华硕的商务主机系列。在数码产品的世界里，我发现我自己很中意白色的工业设计，在其他数码产品上也是如此。当年我用的第一台 iPhone 便是白色款的 iPhone 4S， 加上当年它拥有丝滑体验的 iOS 系统，所以我觉得当时那台手机从里到外都是一款工业艺术品。笔记本电脑里我淘过一台 LG 白色的轻薄本 13Z980， 这台机器我也很喜欢，机身轻薄，续航长。不知道视频前的朋友们有没有中意过哪款整机出厂的白色数码产品？我这一次刷到这台 PN511迷你电脑时，自然让我眼前一亮的就是它的白色机身。这个尺寸规格的商务迷你电脑当中，采用纯白色的设计是比较少见的。先来报一下它的核心部件 CPU 的参数。CPU 是 AMD Ryzen 7 5700U 8核16线程 TDP 15瓦，核显示 Vega 8。乍一看会以为它是5000系的 CPU， 但事实上 5700U 属于 AMD Zen 2架构的产品，可以看作是它是 Ryzen 7 4800U 的马甲。这款 CPU 也是我买这台机器的另外一个动机。之前我用过的迷你主机多搭载的是英特尔提供的 CPU， 所以这次想看看这颗4年前的 AMD 移动端的 CPU 会有什么样的表现。这台白色的 PN511即便是在 0.6 升这种小巧的体积下，机身线条和棱角看着非常硬朗。机壳虽然用的是塑料材质，但可能也正是因为纯白色机顶顶部采用了拉丝的设计，所以我看它整体的质感还行。随机的电源适配器是19伏的90瓦功率的传统 DC 电源，正如大家所见，电源体积很大，跟这台白色的迷你电脑搭配起来很不协调。在机器正面，接口非常丰富，电源键下方有指示灯显示机器的运行状态，电源键下方还有一个红外线接口，一个 USB 3.2 正一的接口，一个 Type-C 接口，兼容 DP 1.4 协议，支持 4K 60赫兹的视频输出。Type-C 接口的下方是一个 TF 卡接口，我的运动相机用的是 TF 卡，所以导入视频照片时直接插到这个接口对我来说非常实用。Type-C 的左侧是一个耳机麦克风接口，在下方还有2个针孔大小的麦克风阵列。机器的一个侧面有设备锁孔。来到机器尾部，接口的丰富程度也不遑多让。右侧是常规的 DC 供电孔，2个 3.2 正一的 USB 接口，一个 2.5G 速率的有线网卡，瑞昱提供的网卡芯片。这里有这台机器的第2个 Type-C 接口，规格跟前面版的 Type-C 接口一致，兼容 DP 1.4 协议。最左侧一个 HDMI 接口，下方这里目前配置了一个 DP 接口，所以目前这台机器支持外接4块屏幕用来看看股市行情还是不错的。DP 接口这里是一个模块化的设计，还可以根据需求把它换成别的接口，比如换成 VGA 用来连接老的显示器，换成 COM 口用来供维护人员来调试，也可以换成网口，让这台机器化身为双网口的路由器。我觉得一个 0.6 升体积的迷你电脑还能设计一个可更换的拓展接口，这一点要给设计人员点赞。这一侧的最上方的开孔是 CPU 的散热模块的出风口。迷你电脑的底部外壳是一个抽屉式的设计，去掉相应的螺丝后就可以取下来。在这个底部外壳上可以塞入一块 2.5 寸的硬盘，连接硬盘与主板的是一条排线。在取下一个铁夹之后，迷你主板的这一面就可以一览无余。
买来时配的是一根16G 3200兆赫兹的内存条，后来测试时我换成了2根8G 的3200兆赫兹的内存条，用来提升一点核显性能。主板上只有一个 PCIe 3.0×4的 M2 硬盘接口，目前用的是一块西数的入门级固态硬盘 512G。 另外的硬盘接口就是 SATA 硬盘接口，用的时候需要把排线固定在这里。还有一个重要的常规接口是无线网卡接口，原厂自带的是英特尔的 AX200， 支持 WiFi 6，它没有很强，但也没有很弱，所以一般的使用场景是足够的。把电脑外壳安装复原之后，再来看看我给它安排的使用场景。第一个使用场景，常规办公电脑。鉴于我很喜欢这台迷你电脑的颜值，所以我很乐于把它放在桌面上，放在显示器旁边，它也不怎么占空间，而且还能起到点缀的效果，所以附赠的 VESA 支架对我来说是多余的。开机后先来看一眼 BIOS。BIOS 中有3种散热模式可以选择 ：Quiet 安静模式、Normal 普通模式、Performance 性能模式。此外值得一提的是，对于家用用户来讲， BIOS 中有一些非常规的设置选项，我挑2个来说，比如 HDMI CEC 功能、Power On by Ring。 我对前者 CEC 功能还算了解，大家如果也用过一些电视盒子、电视棒，对这个功能也不会陌生。打开这个功能之后，可以让我们用电视遥控器来控制电视盒子。设计这个功能想必更多的是为企业用户提供一些特殊的用途，用来配合电视机使用。看官方网站的产品介绍，也给我们展示了一个会议的使用场景。Power On by Ring 这个功能我是第一次接触，我也查阅了一些资料。这个功能可以让用户通过拨打电话实现电脑远程开机，当然这也需要路由器支持相应的功能。因为这一部分不是我擅长的领域，所以我不太清楚现在还有多少需要 Power On by Ring 的使用场景。接下来就要看看这颗4年前的5700U 的表现了。在软件跑分上，我分别用 CPU-Z、Geekbench 6、Passmark 测试 CPU 的性能理论跑分。因为 BIOS 中有3种散热模式，所以在 Quiet、Normal 和 Performance 进行了跑分。CPU 跑分和对应的 CPU 最大功耗、温度情况如图表所示，可以直观的看到3种模式对 CPU 跑分并没有太大的影响，功耗、发热、跑分没有明显的区别。至于在待机功耗方面， Windows 10、11系统下待机功耗在8到9瓦。我在英特尔的阵营里给这颗 5700U 找了一个差不多同时期、同级别的移动端的 CPU i7-11857作为参考。单核单线程性能方面 i7 更强一些，多核多线程方面，由于 5700U 多了4颗物理核心，跑分方面更好看一些。然后再在桌面 CPU 里找一颗与 5700U 理论性能接近的英特尔的10400。 Passmark 跑分中两者单核接近，多核跑分中 5700U 多出的2个核心在这一项上让它占了优势。这里只是做一个简单参考，毕竟移动端的 CPU 性能释放和台式机的性能释放差别也比较大，所以并不代表实际的用机体验。视频解码方面， Vega 8的解码支持如下。游戏方面，我只测试了英雄联盟 1080P 开启中画质，一般帧率在80到100帧跳动。虽然这颗 Ryzen 7 5700U 上市已经4年了，但在常见的使用场景里，它的综合性能并没有落伍，比如中度的文档办公、看 4K 60帧、码率比较高的在线视频以及本地视频，做一些轻度的剪辑，玩一玩特效开比较低的游戏，这些还是能够应付的。我给这台迷你电脑安排的第2个使用场景是全能电视盒子。把 PC 主机当成客厅的媒体娱乐主机，并不是什么新鲜事儿。过往我倒是没有用过 HTPC， 主要的原因是平时用的电视盒子、电视棒已经满足我和家人的需求了。但这一次我打破了我的惯例，决定把它放在电视机旁边，让它做一个机顶盒。因为它小巧的机身纯白色的配色，把它放在客厅电视机旁也不会突兀违和。让它做一个机顶盒，就不太方便拿传统的鼠标键盘来控制它了。
所以我准备的是一个体积小巧的飞鼠键盘。一台传统的 PC 变身为电视盒子，最基础的功能还是媒体播放。我习惯的软件方案是 Kodi 播放器。Kodi 播放器无论是整合本地局域网 NAS 资源，还是网盘的视频资源，它都可以安装对应的插件。像我一直在使用的免费的 Plex 插件，我在 NAS 端很早之前就部署了 Plex 服务端，而且 Plex 服务端对 NAS 中的视频资源已经进行了系统的管理。这样我在 Kodi 端的 Plex 插件上登录同一个 Plex 账号，就可以直接拿来使用了。核显 Vega 8的视频解码能力差不多能应对大部分的视频格式，哪怕播放一些高码率的视频，可以说是没有什么压力。既然说是一台全能的电视盒子，那么游戏功能也不能缺席。但是 Vega 8核显的游戏性能有限，直接运行大型游戏会捉襟见肘。这个时候就要请出开源的串流神器 Moonlight。在一台 Windows 电脑上安装 Moonlight 非常的简单，借助它，我就可以把配置相对高的 PC 上的游戏串流到迷你电脑上，然后迷你电脑把画面输出到电视，这样就可以在不搬动 PC 的情况下，就可以在电视上玩一些大型的游戏了。像我的电视机平时放在卧室，晚上或者是周末时的闲暇之余，就可以躺在床上用手柄开始畅玩。我这个人还比较喜欢怀旧，所以还准备了一套游戏主机模拟器。这个迷你电脑运行游戏主机模拟器就没有什么压力，同样我也可以躺在床上悠闲的用手柄体验年少时的时光。老游戏固然可以很容易就复刻出来，但最伤感的是年少时曾经陪我一起在游戏世界里冲锋陷阵的玩伴，暑假那个炎热的下午的快乐时光不可能再被复刻出来，这大概就是一边成长一边失去吧。那片笑声让我想起我的那些话，在我生命每个角落静静为我开着。好，迷你电脑体验到这里，我来讲讲它作为电视盒子的功耗情况。总体上，它在工作时的功耗要比传统的电视盒子要高很多。运行 Kodi 软件播放视频时可以达到20瓦。毕竟 5700U 是一颗8核16线程的传统 X86 架构的处理器，在功耗方面远比不上 ARM 架构的处理器。不知道以后从英特尔的 Lunar Lake 开始，能不能让 X86 架构处理器在低功耗的使用场景里边追一追 ARM 处理器。讲到现在，我好像更多的是在说对这台迷你电脑的欣赏，像颜值啦，不错的性能啦。但我最后要说的是，我对这台迷你电脑并不满意。大家也可以猜一猜原因是什么。提示一下，视频前面我一直没有提到这台迷你电脑的一个体验，但是这个体验非常重要。是的，噪音。这应该是我用过的风扇噪音体验最差的一台迷你电脑了。我给大家看一眼，有一次进入到 BIOS 之后，系统检测到了 CPU 温度、风扇转速。进入系统之后同样如此，只是简单的桌面操作，风扇就开始起飞，而且噪音处在高频，难以忍受啊。后来我重新换了导热硅脂，以为风扇也有毛病，于是也买了一个同等规格的小风扇。换完之后好像是比之前好了一点，高频没有那么明显了，但总体上噪音还是达到了使我烦躁的阈值。再回过头去看看这个散热模块，我觉得挺一般的，风扇直径小，导热模块不是铜制的，这样应对8个物理核心恐怕是不够用的，所以这或许就是散热效率差的原因吧。当然我也知道，在这种 0.6 升的迷你空间里，很难兼顾好 CPU 的释放、散热和噪音的平衡。总体上，这一次入手的这台 PN51对我来说，对噪音的失望大于它颜值带来的欣喜，所以后面我也会再去想想怎么去用这台迷你电脑。不过这次的折腾也并不是没有收获，至少以后在选择这种尺寸的主动散热的迷你电脑时，我会劝自己更加理性一些，不要再被颜值冲昏了头脑。现在我更倾向于御三家的1升体积的商务主机，它们的尺寸会更大一些，相应的散热模块会更大，而且在一些高端型号的产品里会配备铜制的散热模块。
那样散热效率也相对更高，在静音方面会比这种0.6升体积的迷你主机感受好不少。当然，我也得补充一句，我的意思并不是说所有采用主动散热的0.6升小主机散热都会很差，像那种核心数量少一些、性能低一些的 CPU， 在散热压力上可能不会这么大。好的，以上就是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回见。